第一个动作小狗，汪汪；第二个动作猫；第三个动作小鸟；第四个动作老鼠；第五个动作牛；第六个动作青蛙。因为青蛙吐舌头，所以我会叫他们跟别人做鬼脸。然后7个动作大象。8个动作鸭子。9个动作鱼。10个动作海豹。嗷嗷嗷！对，而且是有一种声音，不知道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好，看完之后就是戳，这时候是戳别人，戳别人，戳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牛屁股，牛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切，嘿，嘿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然后就是嗷呜，好 ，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然后从头，狗，汪，猫，鸟，飞，鼠，牛，青蛙，大象，鸭子。鱼，海豹，一种声音不知道。然后现在是早午饭，我勾手。然后现在换一个舞伴，就是假设换完一个舞伴之后，一个勾手，换个人，勾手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戳别人，戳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摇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切，嘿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嗷呜。What does the fox say？ 然后呢，就这样。